方神是战神提尔，他就是代表星期二的北欧神。那在这边要先讲一个前提，像是奥丁啊、索尔跟提尔这3位神都是战斗能力非常好的神，那他们也分别担任过主神之位。比起奥丁、索尔这2位战斗类型的北欧神，提尔算是防御型的战士。这3位能力强大的战士经过世代的更迭，也因为文化里面所重视的部分不同，那这3位在时间轴上面会有不同权力的消长。这3位强大的神除了战斗能力之外，还分别有不同的专长，像是索尔，因为他是雷神嘛，伴随着雷声也会有雨水落下，这雨水滋润了大地，就可以助长农业，让农业发展得更好。索尔的个性是开朗不拘小节，但是他还是有缺点，像是他脾气暴躁，一言不合就会起来找人打架，或者是摔酒杯啊之类的。那像是奥丁的话，他的专长就是打仗嘛，他战斗力很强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他很有智慧，所以就是除了战力之外呢，他很有知识，然后还有谋略。性格方面就比较像是曹操这一类的枭雄，为达目的不择手段。他对他狂热的东西，不管用什么手法都要得到，像是他就常常为了要搜刮民间的战士，充实自己的军力，害死那些战斗力强大的凡人。而提尔则是掌管法律，他是北欧神话里面少数正直的神，他正直的形象让他可以掌管法律。如果是在现代化同时掌管法律跟军事，一定会让人有些担心。提尔同时掌管法律还有战斗力，其实是古人们对法律的理解，那就是如果你没有战斗力来实现这个法律，这个法律就如同虚设，没有人会遵守它。以南方的希腊罗马神话来参照的话，他们的正义女神除了蒙着双眼之外，她也是一手拿着宝剑，一手拿着天平，就是因为要有这个宝剑来执行法律，这个法律才会成立。回到北欧神话里面看也是一样，提尔他自己本身有战力，所以才能让这个法律成立。那从社会形态的角度来观察的话呢，这3位神盛行的顺序是从索尔到奥丁，再到最后的提尔。这个其实是来自于人们生活形态的转换而形成的。从刚开始的以农立国，那就是以索尔为主嘛，到后来以战立国，那就是以奥丁为主，到最后的以商立国呢，就是大家就会更重视提尔。古代世界的人类啊，他们是靠武力或是谋略来维持皇权，而在神界里面则是靠人们的需要而更动诸神的权力。这种方式是不是比古人的王权更迭的方式还要自然许多呢？提尔他除了代表星期二之外，他在卢恩符文里面也有一个符号是代表他。我拿出我的符文，在北欧有这些卢恩符文嘛，就是像这样子的符文。代表提尔的符文呢，是一个箭头向上的符号，就是这个符号，它就是代表战神提尔。提尔比起其他不讲道理的诸神啊，像是随便就征召凡人入天堂的奥丁，或者是四处跟人睡的弗雷亚，或是四处恶作剧的洛基比起来，北欧神话里面难得出现了一个正经又讲道理的神，那就是提尔。也难怪他会当上法律之神。你想想，如果是奥丁啊，或是洛基来掌管法律的话，那神界和人界会是怎么样的一副光景？想到这就不禁庆幸提尔他不是一个战斗狂。那接下来这个故事呢，就是要来讲提尔是多么正直的一个神。有一天，奥丁在睡梦之中看到一只巨狼盯着自己，过了一会呢，就扑上来，张开他的大口，一口吞噬掉他。在他被吞噬的那一刻呢，奥丁就睁开了他的双眼，看到宇宙随着自己的消亡进入了诸神的黄昏。从睡梦中吓醒的奥丁感受到深刻的恐惧，他一直努力防范诸神的黄昏，却一次次看到诸神黄昏的征兆，必须消灭芬里尔。诸神的黄昏事关重大，就算只是个梦境也是要谨慎对待。思考了一阵子之后，就赶到英灵殿去组织他的战力。他之所以要组织战力，并不是因为害怕芬里尔，而是因为他知道提尔正直的个性一定会阻止他。如果只是因为做了一个梦，他就去杀害一匹幼狼的话，提尔身为正义之神一定会出面来阻止他，他要做好万全的备才可以，不然的
等芬里尔长大，或者是有了戒备之心，那这件事情就难办了。带着他的军队到了芬里尔的住处，就看到战神提尔站在芬里尔的门前，要阻止他去杀害芬里尔。提尔就说，芬里尔只是一个孩子，他根本没有做出什么事情，你因为他没有犯的罪而惩罚他，于理于法都说不通，就是得趁他羽翼未丰的时候铲除，不然等他长大了还得了。你也知道我的预言很少失准的，我死了倒算了，但是宇宙跟着这匹狼一起陪葬，这可不行，你快让开，让我除掉这个威胁。不然这样吧，由我来当这位孩子的监护人，我的战斗力也还算强大，孩子如果有什么变化，我也可以在第一时间处理。奥丁说不过提尔，这次就只好作罢，带着他的军队回去。随着芬里尔一天一天长大，众神们也看着他的能力一天一天与时俱增，想到奥丁的预言，不禁担忧了起来，开始商议是不是应该要除掉芬里尔。这次就不只是奥丁一个人的意见了，连诸神都在思考要如何处理芬里尔这件事情。不过现在想杀芬里尔也有点晚了，他已经成长成一只猛兽，如果战斗起来一定损失惨重。奥丁不想要把自己储存这么久的战力全部都用在芬里尔身上，于是他就跑来找提尔来讨论怎么处理芬里尔的事情。如果我们将他拘束起来，芬里尔便不能战斗，这样一直到诸神的黄昏来临之际，他也不会构成威胁。为了减少伤亡，你可以帮我把芬里尔绑起来吗？奥丁就对提尔这样子提议。提尔虽然不想要做这件事情，他还是觉得芬里尔什么事都没有做就要被限制自由，实在是有些无辜。但是他也明白现在不只是奥丁一个人想要处置芬里尔，这或许是比较好的折中的解决方法，那他就勉强同意了。奥丁听到提尔答应，他就非常的兴奋，他就拿出了一条很粗的铁链给提尔说，那你就用这个铁链把芬里尔绑起来吧。提尔接过那条铁链就想说，有这么夸张吗？就要用到这么大的铁链？但还是依照奥丁的叮嘱，拿着铁链去找芬里尔了。芬里尔看到提尔拿着一条铁链，非常的困惑，他不解的看着提尔，想说，你是想要做什么？提尔就对芬里尔说，我刚才拿到这条非常粗的铁链，要不然我们来打个赌，如果你可以从这条铁链挣脱的话，那就算你赢，如果你被它束缚住没有办法挣脱的话，那就算是我赢，如何？我们就来打个赌。芬里尔觉得提尔大概只是在跟自己玩耍，也不疑有他，就让提尔用铁链把他的身体绑起来。绑好了之后呢，芬里尔就使劲一挣脱，那个铁链就碎裂掉了。提尔看到就非常的傻眼，摸摸鼻子，隔天去找奥丁回报这件事情。那个你的铁链好像不够坚固，被芬里尔弄断了。他还没说芬里尔没有使尽全力，不然奥丁听了还得了，一定马上抓起武器就带着军队冲到芬里尔家。奥丁有些傻眼，尴尬的说，可能是工匠们不知道这个铁链的用处，所以没有把它制作成足够坚固。那我再去跟他们沟通一下，再做一个更坚固的铁链好了。过了几天，奥丁拿出了一条更粗的铁链，说，好，你就拿这一个铁链去绑芬里尔吧。芬里尔又再试了一次新铁链，同样的结局，铁链在芬里尔的挣扎之下碎裂，掉落在地面上。芬里尔甩甩身上的粉尘，望着提尔的眼神好像是在说，你看我是不是很厉害？这下提尔可有些担心了，可是他又不得不去跟奥丁讲这件事情的结果。奥丁一听大吃一惊，说，什么？那不管有多少伤亡，还是得派军队去收拾这个家伙。奥丁听了就打算做好战斗的准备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奥丁特别向矮人定制了一条缎带。乍听之下，缎带好像没有比铁链厉害多少，但其实这条缎带的材料非常的特别，它是由猫的脚步声和鱼的呼吸进行编织，女人的胡须和山脉的根作为编织的材料，熊的肌腱作为加强的肌理，最后再用鸟的口水来封住每一分空隙，所以这条缎带其实比锁链强壮许多。提尔从奥丁手上接过这条缎带，想要像之前一样把芬里尔绑起来，可是这次芬里尔就是非常的有戒心，因为在提尔后面就是奥丁的军队，那谁在这么大的阵仗下可以放松啊？为了减轻士兵的伤亡，加上提尔也不希望芬里尔受伤或是战死，他就将他的右手放到芬里尔的口中说，我把手放到你的口中，如果你受到威胁就可以把我的右手回去，这样子你可以放心了吧？芬里尔看到提尔坚定的眼神，这才答应接受捆绑。绑好了之后，芬里尔尝试挣脱那条缎带，可是却发现不管他如何用力，这条缎带都丝毫不动，他的力量都不知道施到哪里了。他越使力越感受不到自己的力量，最后只好放弃挣扎，对提尔说，你的打赌赢了，我真
挣脱不了这条缎带，我认输，那你赶快帮我松绑吧。这时提尔却有些愧疚地对芬里尔说，对不起，我不能解开，但是我会遵守约定，这条手臂你就拿去吧。接下来事情发生的太快，众神都还来不及劝提尔把他的手从芬里尔的口中抽出，芬里尔就开始挣扎，一口咬下了提尔的右手。手臂刚断掉的提尔沉重地站起身体说，好了，我实现我的诺言，将芬里尔困住了，你们也该收兵了吧。众神顿时说不出话来，因为战神失去了战斗用的右手，而且他也约束了芬里尔。奥丁在这样的情况下也说不出要斩杀芬里尔之类的言论，只好带着军队撤退。而战神也因为失去了右手，后来在北欧人民的心中就一直以独臂的形象留存在北欧人民的心中。而芬里尔因为失去了自由，也开始憎恨奥丁还有宇宙诸神。因为失去了自由，他渐渐的从北欧神话里面淡出，在人们眼中只有一位独臂老人，偶尔会独自前去陪伴这匹巨狼。正如同奥丁的预言一般，在诸神的黄昏之际，芬里尔已经成长为张口就能吞噬天地的巨狼。他加入了父亲洛基还有兄弟姐妹的队伍，在看到奥丁的时候愤恨地冲上去，奥丁举起了神枪还击。在一阵急攻之后，芬里尔占了上风，他从高处向下一击，张开大口吞噬了宇宙主神。而奥丁的儿子就趁着芬里尔在吞噬奥丁之际，无法分神保护自己的安危，抓准了这个时机朝芬里尔跃去，一脚踩裂了芬里尔的下巴，紧接着抓起了长枪刺进芬里尔的心脏，为父亲报仇。芬里尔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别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分享还有留言，你们的回馈都是对我的打赏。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哦。